欢迎来到 Moon TV 新闻频道，我是裴兰英，这是今天的主要新闻。台湾泼水音乐暨金剑女体盛，比坚尼女郎躺平认识盛会26万港币。SRO Taiwan 泼水音乐暨在活动前一日宣布，包括 CL 等共11组艺人确定无法演出，引发轩然大波。主办祭出买一送一补偿方案，虽然还是饱受批评，但最终仍有20000人入场，现场活动实况也曝光。当晚会场最贵的一份酒单套餐要价100万台币，折合约25.9万港币，内容是女体寿司，又称女体盛。现场活动内容曝光，会场有 JKF 女郎比坚尼辣妹助阵，酒单上最贵的一份是要价100万台币的特别组合，内容包括香槟女孩 X10、猛男 X4、白香槟 X38、年份限量精品香槟 X12 以及女体盛。点单人还可以获得25秒主舞台露出，加上火舞水舞秀。活动的官方 IG 上更曝光女体盛实景，只见身上有着 JKF 字样的比坚尼辣妹躺在桌面上，身上放着一盘寿司，任由食客拿取。记者现场直击，也的确见到主舞台不止一组播放25秒露出影片，可见这份100万台币的浮夸套餐销量相当不错。当天原本下午还有些冷清的表演场地，随着太阳下山，气温变得较为舒适后，人潮也陆续涌入，最终有超过10000人入场。虽在网络上引发轩然大波，现场并未见到有人抗议或要求退票，主要是有明代受理陈情，但条件是票券必须未经使用，因此想退票的民众干脆选择不去现场。国民姐夫具俊晔用酷龙的招牌歌曲 Bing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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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炒热现场气氛，还特别准备了2首歌 This is Love Destiny 2首情歌作为特别准备要送给大 S 的惊喜。他也用中文你好向观众问候，并在最后大喊我爱你们。活动还有一日，将有百大 DJ 排名34名的西班牙鲜肉 Danny Oliva 压轴演出。 SRO Taiwan 泼水音乐暨主办单位斯邦奈昨天宣布艺人确定无法来台，并在发出声明的7小时后才贴出公告表示无法退票，引爆粉丝怒火。而虽然活动照常举办，但超过11组艺人取消演出的大变动却不愿意全额退票的行为，也已被台北市法务局认定违法。感谢您收看 Moon TV 新闻频道，记得点赞、分享和关注，每天更新最新消息。在评论部分，让我知道你的想法。